纸巾就可以做假水。我来教大家不用胶水、不用硼砂也能做假水的方法。首先准备一个大狗盆，加入洗洁精，可以多按几泵。拼多多 DIY 颜料6.9元一盒，颜色鲜艳无毒无味。然后加入2泵洗发水，加入甘油，拼多多纯甘油2.5元一瓶，便宜量大，滋润保湿。加水，想做多少假水就放多少水。最后加入纸巾，纸巾可以代替硼砂成型。最后就是搅拌了，搅拌大概3分钟就可以成功。这个就是成功后的样子，特别好玩，完全不输外面买的，大家快去尝试吧。